心自省之祥德，是谦虚之美德，是敬德之基础。以春风、夏溪、秋月、东阳、道法自然，和谐共生之下。第二首圆满，表达自我内在心性修持，精进始终如一。透过活泼柔美的旋律，表达生命的意义在圆满觉悟，学习菩萨的心，圆满娑婆，道成天上，名留人间。接下来由宝光从政合唱团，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从政合唱团指挥庄祖老师，为我们带来精彩的2首歌曲。合唱团都是由北中南的志工所合组而成，所以平常士农工商，今天能够共聚一堂，真的非常的殊胜。我们有请庄祖老师。